2025年最神奇的搭配和最抽象的味道，一口一个，包你停不下来的，干脆数了算了。首先要把这土豆变成气泡土豆，给它切成1块钱硬币3块钱厚。如果想在家里边炸出气泡土豆不翻车，拿盐和小苏打腌它，才能有最完美的效果。一块猪肝去其糟粕，留其精华，一定得是旺火速成。所以说我们必须有一个碗签，调和均匀了，爆猪肝的酱汁儿就有了。准备到位，咱们看看土豆怎么样了。差不多腌了它10分钟呢，这个土豆啊弯曲不折就可以。把这些盐分、小苏打，咱们给它清洗浸泡出去，擦干水分，裹匀土豆淀粉，薄薄的一层淀粉就算是裹好了。锅里边做油啊，温度3成热，土豆啊直接放到锅里边，慢慢的浸炸它，就是让这些淀粉啊牢牢的抓在土豆表面就行了。鼓起了小肚子的时候，我们开始中火去炸，一个个的肚大腰圆。这个时间段把土豆捞出来，是要让整个土豆有些的回软，油温再次回到6成热，不炸。里边刚刚一受热，马上释放热气，这一个肚大腰圆的抠身土豆不就齐了吗？最后一个猪肝滑油18秒，红绿辣椒往锅里边一放，出猪肝前后10秒钟，猪肝再回锅，调好的味汁淋锅边，保持最大火力，旺火爆炒。你这俩蘸土豆也太奇怪了吧！吃伤高的人啊都不这么认为，简单一炒，轻松一装，这个干脆数了算了，这就齐了。跟着下厨一起开卷。